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熊二，又来分享生活了。主要今天呢，我去外面大太阳，特别热。今天在家里面收拾房子，这两天连续下雨，这个床周围围起来的这些胶布都被雨给淋湿坏了，所以现在呢，准备把这些胶布这些全部拆掉。我刚刚擦了好多水在这上漏在这个胶布里面。开始干活。今天的话负责打扫家里面，打扫干干净净了。然后太阳落了，再到房顶上去修那个网线，上面好多地方被那个猫到处跑，被猫给弄坏了。然后漏雨，看这两天下雨。这个胶布上面全部都是雨，那个床全部被那个雨给打湿完了，然后被子、床单那些全部放到外面去晒了。太热了，没有光顾。看，床都被这个雨给弄成这个样了，看，这个也用不了了。等一下给它扔掉，这些钉子要注意才行。看，这是我们彝族的木头床，专门做的木头床。现在小二要把这个扔到外面去。这个坏了，看都这个样了，用不了了。看，现在稍微好一点点了，漏雨，看到处都是水。现在我把这里的床搬到那里去了。现在家里面总共是4张床，一张床坏了，看这上面漏雨，漏的特别厉害。看这个墙上都被雨给淋湿了。然后掉下来，给你扫了一大堆，要得去上面弄瓦片才行啊。
过几天我把这个做饭的也摆到这里去，把下面锅底下用那个泥巴填满，然后铁皮在上面做饭吃。这里的话就摆到外面去，太占空间了。把这个白色被子都弄成这个样了，看看，晒干过2天再洗才行。然后这旁边是我们以前自己弄的床垫，也是被那个鱼给遗失成这个样。今天我把家里面所有被鱼给淋湿的床单被子弄到外面来晒，现在应该晒干了，等一下晚上再弄到家里面